这两天看到一个消息，曲婉婷就是那个唱《我的歌声里》的那个，她居然得乳腺癌了呀，而且听说已经切掉了一边。结果这位大小姐转头就在网上矫情上来呀，发小作文哭天喊地，我这么年轻，为什么是我得癌呀So do you mean like, does tumor mean I have cancer? And she's like, yes, that means you have cancer. And that was just like just I don't know what happened. I in that moment I'm just like trying to breathe. I don't know if I breathed or not. I just like by the end of the phone call, I'm just in so much shock. Because I was so young. At the time, I was still like, I was 35, 36. And I'm just like, how could this happen to a young person? Like, I don't understand it. Like, I've never heard of that. And why? Like, why me? And, there's a lot of questions I want answers for, but at the time, 但凡他是个人，我都不应该落井下石啊。然而对于他来说，我真的只能送他一句话呀，活该呀！还为什么是你？你身上背着3.5个亿的血债，你心里没点逼数吗？人在做天在看呀，这不是不报，是时候到了呀。老话说得好啊，饥饿之家必有余殃。你也不瞅瞅当年你妈做了什么丧尽天良的勾当，你又用那些赃款在国外过着什么神仙日子。更恶心的是，他妈被判无期之后，这曲婉婷每年还要在网上搞一次赛博云孝顺，天天给他妈喊冤。今天咱们就彻底撕烂他的画皮，盘盘他妈当年到底吃了多少人血馒头啊！来，先带大家认识一下这位大功臣。犯受贿罪，判处无期徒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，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；犯滥用职权罪，判处有期徒刑10年，决定执行无期徒刑，剥夺政治权利终身，并处没收个人全部财产。他妈叫张明杰。电视剧《人民的名义》大家都看过吧？高小琴大风厂贪腐案，他妈就是现实里的原型之一。他妈以前是哈尔滨道里区的副区长，后来做到了发改委副主任，专门管棚户区改造和征地拆迁，手里的权力大到上天呀。但最细思极恐的是，在2000年左右，那时候大家工资才多少？他妈一年顶多也就挣个200块钱。可就在这个时候，才16、17岁的曲婉婷就被他妈送到了加拿大留学，学音乐去了呀。大家想想，那可是2000年呀，光出国学费一年最少15万起步。曲婉婷在加拿大住的是市中心高级公寓，开的是保时捷顶级豪车。她随便摸的一件乐器，普通人得不吃不喝干好几年。就他妈那点死工资，凭什么供得起这么造？这背后吸的全是老百姓的血呀！真正的疯狂是在2009年，当时哈尔滨一个原种繁殖场要改造，这块地足足价值23个亿。张明杰一看到这块肥肉，眼睛都绿了呀！他联合他的小鲜肉男友，还有个开空壳公司的老板魏奇，搞了一场黑箱操作，硬生生把这块23亿的地以区区6160万的价格贱卖给了魏奇。最讽刺的是，这家公司当时注册资本只有50万。50万的空壳吞了23亿的资产，接着他们全家上阵分赃。曲婉婷的二舅当副总，二舅的儿子进去捞油水，张明杰的男朋友当总经理，直接把国家的资产变成了他们老张家的提款机啊！土地被卖了，原种繁殖场的556个工人家庭瞬间天塌了，全下岗了。本来国家有一笔6160万的安置款，是给工人们看病、养老、熬过冬天的。结果张明杰这个畜生直接大笔一挥，把这笔下岗工人的救命钱也全部打进了那个魏奇的口袋，里面的1000多万被他们直接挪用，到现在还没还。兄弟姐妹们，那可是冬天能冻死人的哈尔滨呀！没了这笔钱，下岗工人们在零下几十度的冬天连暖气费都交不起，有的工人得了重病没钱看病，只能绝望的在家里等死，有的老人1分钱拿不到，直接上吊自杀了呀！这根本不是什么简单的贪污，这是喝人血要人命呀！几百个家庭家破人亡，就是为了供养曲婉婷在国外住豪宅开跑车，去追逐她那高贵的音乐梦想。直到2014年中央巡视组下去，工人们联合举报，他妈才被抓呀！当时同伙魏奇直接逃到了加拿大，他妈还挺能死扛，死活不认罪。直到2020年，外逃7年的魏奇憋不住了，回国投案。在铁证面前，2021年张明杰被判处无期徒刑，没收了个人全部财产。就在他妈死扛不认罪，哈尔滨工人们在绝望中挣扎的时候，我们的大歌星曲婉婷在干嘛呢？
他人在国外拿着赃款花天酒地，却天天在微博上给他妈喊冤，妈妈已经被羁押了多少天多少年，搞得自己跟个孟姜女似的呀，每年都要出来恶心国内网友一次。在他妈被抓8个月后，他写了首《最好的安排》，后来又写了首《你的女儿》，字里行间全是委屈。结果呢，前脚刚在网上哭完零，后脚就被拍到在外网疯狂炫耀自己和温哥华市长男友的奢华合照，简直讽刺到了极点呀。更离谱的是，这几年他还立起了环保圣母的人设，在网上高调宣称自己吃素5年了，还发推特告诉大家，如果你喝了牛奶，小牛喝什么呢？哎，我真想一口吐沫啐他脸上呀！你喝了牛奶，小牛喝什么？那我倒想问问你，你和你妈吞了3.5个亿，大风厂那些工人和他们的小孩吃什么？拿什么看病？怎么活下去？你在这装什么圣母啊？你是不是也知道自己缺德事儿做绝了，半夜怕鬼敲门，才故意搞这些动物保护来找自己心理安慰，做道德补偿呢？曲婉婷甚至在采访里说，我妈是我的英雄，不管她做了什么。我呸呀，你可别在这恶心英雄这2个字了呀。你要是真那么孝顺，你现在立刻马上买机票回国，把你在国外挥霍的赃款全额退回来。你心里没点数吗？你读书玩音乐混西方上流社会，哪一分钱不是工人们的血汗钱？如果你真有孝心，把钱还了，让你妈少坐几年牢呀。但她没有，她舍不得她的豪宅跑车，舍不得他的优渥生活，他的孝顺不过是动动手指发几句廉价的小作文，然后继续心安理得的吃着人血馒头。这叫哪门子孝顺？这叫究极精致利己主义，既不忠又不孝，连人都算不上呀！这个女人已经烂透了。她眼看在国外要坐吃山空了，年初居然还妄想顺着网线回国捞钱。大家过年好，马年吉祥！我有一个好消息要跟大家分享，不知道怎么说，因为特别的激动，所以我写了下来，在这里。在短视频平台偷偷开橱窗带货，结果群众的眼睛是雪亮的呀，不到24小时，账号直接被官方封禁，捞钱无望。现在自己又爆出来得了乳腺癌，又想在网上卖坦博同情，对此我只想送他4个字：罪有应得。当年那么多下岗工人因为没有安置费，在大冬天连病都看不起，在绝望中死去的时候，你何曾有过一丝一毫的同情心？现在轮到你尝尝得病钱被冻结没钱医还要被万人唾骂的滋味了。你不是喜欢唱最好的安排吗？那我告诉你，得癌症对你来说还真不是最好的安排，真正最好的安排是让你在异国他乡身体受尽折磨，精神永远被清算，带着那一身洗不净的罪恶，永远的活在唾骂和黑暗之中呀。